拿着行李都要来菜场里面吃的火锅店，你知道有多厉害了？很地道的一个店。到这家了，乒乓牛腩煲。其实香港好吃的餐厅很多都躲在这种菜场里面，只要懂得人带，你才可以去。基本上都是居民才会来的。你看旁边都是没有看见游客的那种，都是 local 的本地。但是关键真的好吃，真心好吃，绝对好吃，不好吃我。佑哥，你看对面还有鳄鱼火锅。耶，有点开香槟的感觉。做什么东西都主要有仪式感。做人嘛也是那么简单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上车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下车，最主要能欣赏沿途的风景就可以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牛舌也可以，牛腩跟牛舌都非常有奶香，我觉得好香，这个很好吃。我觉得每一个桌都会送花生米。这个车子比锅大啊！这个面真的是再加点辣椒就绝了。平时姜蓉就很配饭，这个猪面也很爽很脆，来吃就对了。基本上整个店什么厉害的我都点了，牛腩煲我点了，牛粒我点了，牛粒就是牛舌，还有三文牛我等一下点，猪润，还有鲢鱼球。我猪润跟鲢鱼球我都是叫它煮熟的，因为它的时间把握的刚刚好，超厉害，超嫩，超好吃，要吃。